打无人机那么多，打他！无人机这么多个。哦。奇怪，怎么了？奇怪，太好笑了！哇，现在是无人机搭配那个超厉害，来不及了。我觉得船控的不错哎，非常好，回去给5颗星。对啊，这个船的位置控的不错哎。前面那条船不见，那条船不是中间，没有挡到，一直。那条船不是重点。哇！我怎么感觉不出我们这样有背面？对
烦请入港。那这怎么办？我也知道。要这样挡在正前方，然后还开着。哦，很奇怪耶，直接。他是怎么这样说？这里有大神功。大声公啊，在上班上。是我们移动了，是我们移动了，是我们移动。